在法国的露营地露营是种什么体验？亲爱的们，露营最重要的是要提前跟露营地预定好位置。我们是提前了2天预定了这个在景区里面的露营地。要是夏天7、8月份的话，就要提前1到2个月预定。营地也分豪华和简易的，但最基本的设施都有：电源、用水、洗漱间和卫生间。不要说孩子兴奋成这样，连我们大人都觉得好玩。帐篷搭起来之后，接上电源就可以做饭了。记得多带几个这样的插线板。除了烧烤需要到专门的烧烤区之外，在这里电磁炉可以做一切。别忘了还要带个充气棒，趁着天亮把床垫弄起来，还有电蚊香和驱虫类的小喷雾都准备好。晚上在营地的洗漱间洗漱洗澡也还是挺方便的。我们4个人4个睡袋，还带了几个小灯，这回可把孩子们兴奋坏了，12点了还不睡觉，来回的雇佣，等到第2天早上就起不来了。下次再出来露营，我肯定要准备好眼罩和耳塞，不到5点开始天亮，耳朵快被那些鸟给吵聋了，真的。俺老公对他自己选的这些露营用品极其满意。从中国买的200人民币，这个是我盖的，这个14欧，法国买的也不错，又便宜又好使，甭管在哪儿买的，看都是中国制造，质量特别好。从前台结完账出来更高兴了，一晚上才20欧，多便宜！在法国露营这个价格是不是毫无压力？早上又回来了，准备开始爬到顶。俺老公怕孩子们嫌累，又开始给他们下套了。上次这还埋了个东西，咱今天给找出来，2年前啊，都给我在。